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和大家聊一个海外的汇款工具，就是 Remitly。我们在炒币的过程当中，经常需要把我们手中的外币或者 USDT 兑换成相应的法币。我们一般都兑换成美元或者是英镑、欧元等等。然后我们还需要把这些国外的法币、英镑或者美元、欧元，把它汇到中国大陆的支付宝或者是微信银行卡等等。今天和大家介绍这款工具呢，它是一家美国的公司，然后它呢现在可以直接的汇刚才说的这些外币到中国大陆的支付宝、微信还有银行卡上面。然后这个汇款工具呢，不像外资，它也没有那么高的风控，同时呢，它还无需 KYC。然后我们今天来聊一下 Remitly。Remitly 啊，现在它每一笔汇款的收费呢是2.99英镑。大概是30来块钱，然后现在呢，你注册呢就会送你10英镑的一个汇款的抵扣券，然后只要你注册成功了，并且汇款了呢，这10英镑呢就算是你薅到的羊毛。然后今天呢和大家聊一下注册的我们需要注册这个 Remitly 的一些具体的事情。我们先看一下注册 Remitly 的有哪些好处。我最近呢建了一个 Discord 的收费的群，然后限时呢免费的开放给大家，因为现在人还比较少。它这个链接呢现在在这个视频的评论区下方。我们现在先来介绍一下 Remitly 这家公司。Remitly 啊，它国际汇款这家公司呢成立于2011年，到现在也有13年了。它总部呢是位于美国西雅图的这样的一个数字汇款的提供商。截止到2021年的 Remitly 呢，现在国际汇款呢已经超过为300多万的用户提供了相应的服务。它现在的汇款呢可以汇款到135个国家，这其中呢包括中国哈。同年呢，就是它呢 Remitly 呢还在纳斯达克呢上市了。同时呢，2022年呢，它收购了一家以色列的汇款公司，叫 Rewire。我原来就用 Rewire 经常给自己汇款，然后呢，后来这家公司被 Remitly 收购之后呢，我就用 Remitly 这家公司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注册 Remitly 有哪些好处。一呢，它接受中国大陆的资料，你还不需要实名，无需完成 KYC， 你就可以使用这个汇款工具。第二呢，这个汇款工具呢，可以直接的汇款到中国大陆的支付宝、微信还有银行卡。第三呢，它的汇款的收费呢，相对我觉得也不算高，每笔是2.99英镑。第五呢，它的速度呢也是比较快的，一般30分钟呢就能到账。第四呢，你还可以选定自己汇款的国家，那么就是假如你原来是汇美元的，以后呢，你再想要汇英镑的话，你就把这个国家转一下就可以了啊。但是你不能多开账户，多开账户的话，你会被关户这样的。然后它可以汇的主要我就用这么几项啊，用美元、欧元和英镑。那这里呢，我给大家提一个，就是它可以汇款到菲律宾的 Gcash。那么你这个具体的汇款呢，大家可以自己研究一下。第七呢，我汇款呢主要是汇款英镑。所以呢，我就使用的就是 iFast 的这个银行，还有 Monzo， 还有 Revolut 这个三个一个是钱包，两家是银行，配合着这个 Remitly 来使用，然后你就可以把钱呢通过国外呢就可以汇到中国大陆的支付宝了。第五呢，假如你在美国，它是可以与华美银行、国泰银行用 ACH 来进行汇款的。然后我并没有使用它汇过欧元，因为我只有这一个账户。之前呢是美国的，后来呢我把这个工具呢转到了英国。第9点呢，就是你现在完成注册并且完成一笔大于100英镑的汇款，你就能得到10英镑的一个优惠券，或者是10英镑的现金。还有第10点就可以更换国家。那么刚才呢提了一下 Remitly， 基本上我把这个总结到10条，大家呢可以看一下是不是符合自己。那我觉得它整体来说还是比较好的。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 Remitly 的注册，然后呢这个注册的链接呢，这个邀请链接在视频的下方来置顶，然后你用这个链接打开呢，就能得到这个10英镑的这个优惠。
这个呢就是它打开呢就是它的主页，然后你点击右上角的注册，然后它需要你输入你的邮箱还有密码，确认密码，完成注册，点击注册就可以了。注册之后呢，它会提示你汇款到，因为它会让你选汇出的国家，那我选的是英国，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来进行勾选。那么你想汇美元的话，正常就是美国。欧洲呢，你可以选择自己对应的国家，欧元国家就可以了。然后你接收国家呢，我选的是中国，那么就可以把这个钱呢汇到中国大陆了。我呢是通过一般支付宝、微信都会经常的来回更换，然后它的汇率呢是基本上比实时的低一点啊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它的界面。左上角呢就是汇款，就是你想要汇出多少钱。我呢这个账户呢是为了给大家演示美元呢，我这个注册的是美元的账户。你输入自己想要汇款多少美元在这里，然后它会告诉你得到多少人民币。然后它有两种方式，一种呢就是你用银行账户来汇款，一种呢是用银行卡来汇款。银行卡呢就适合你这种，它的汇率呢并不友好，但是呢它没有手续费。银行账户呢汇率比较友好，但是它有一个2.99的一个固定的收费。我们再往下来看 Remitly 这一步的话，然后你就能够看出来这地方，你选这个地方的时候，它就告诉你有2.99英镑或者是美元的一个收费。在这里呢，我们看收款人这里呢是无需收费的，但是你要选一下收款人的收款方式，支付宝、微信和银行卡。然后你就可以把钱汇到对应的账户。然后另外这家公司和中国大陆的支付宝是有合作的，要不也汇不过来哈。所以说你汇到中国大陆，它的钱是一定是保证你是白资哈，钱绝对是没有问题，干净的。下面呢，我就以支付宝为例，给大家做个演示。汇款到支付宝，你在这里呢需要填写上收款方的支付宝的账号或者是手机号、邮箱等等，就是它固定的一个 ID。收款人的姓名呢，姓呢在前，名在后，它是支持中文的哈。这里呢就是汇款的原因呢，统一建议大家一定要选向家人提供资金支持。在汇款人地址这一栏当中呢，你需要选一个你对应的地址。假如你是美国呢，你就填一个美国的地址；英国呢，填一个英国的地址。假如你在中国大陆的话呢，那这个地址需要你去自己选一下。一般它也不，美国呢，它有可能的就是会让你提供一些东西，所以你最好是能够像银行卡对账单什么的，你自己能够提供出来，找这样的一个地址，然后进行汇款。英国也道理是一样的。汇款人电话这里的话，它是不验证的，所以你就填写上你的一个电话号码。假如你没有呢，美国建议填写 Google Voice， 英国呢建议你选这个giffgaff 这样的一个电话卡。汇款收款的一个方式的是填写这个银行账户，这个地方需要对方把这个钱打到你这个 Remitly 提供的这个银行账户里面来接收这个汇款。下面的话就是像美国的话，一种是 checking 支票账户，还有一个 safe 账户。然后呢，我是建议大家选这个checking 这个账户。一般像华美银行、国泰银行提供的也都是这种支票的账户，它会让你提供自己的路由号码，然后你的账号显示账号的人的姓名，这个地址呢是你随便填写的。英国的地址呢雷同一样的。下面呢这里呢就是我是截的图，是截的英镑的图哈，1英镑我截的这一天呢是9.2982人民币，然后它在这个地方呢，你把这个钱呢就直接汇到这个对应的账户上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看到这个屏幕的下方有一个汇款，你点击这个汇款，然后一般你新建的这笔汇款，它会直接记录到 Remitly 这个 app 当中去，然后你第二次汇款的时候，它就直接会帮你调起就可以了。假如你新增呢，也是可以的。然后呢，这个银行呢，像我用英国的银行汇款，然后我是通过英国的 Monzo 这个银行直接的线上的调起转账的。然后这里点击轻松银行汇款，它会让你选是从哪一个银行汇过来的。一般我就直接选 Monzo 然后就完成这个汇款了。假如你在美国的话，它会给你提供一个 ACH 的一个
汇款的账号 ACH 汇款的是免费的，所以你可以通过 ACH 汇款到 Remitly 提供的这个银行账户当中去就可以了。那么你就完成了注册、使用、汇款记录等等情况。下面一步，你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呢，你就能够收到这笔汇款了。Remitly 是不能汇款给自己的啊，你只能汇款给家人。这里。然后最后呢，就是大家喜欢我这个频道呢，可以帮忙点点赞，一键3连。